第44章，我要退了。我只用2分钟就吃光了面前的一盘饭和菜，我真饿极了。之前我因为没有签到单不想吃东西，现在能签单了，我成了饿死鬼投胎。梁坤后来跟我讲，说当他看到我风尘仆仆的来找他，跟他解释这么多关于域名的疑惑，尤其是他看到我吃饭的时候，那种风卷残云的速度真的把他感动了。这种情境让他想到了当初他创业和奋斗的时候，我和他何其相似。正因为这一份感动，他选择相信我，所以他又选了5个关键词。我从他厂里出来的时候是晚上7点，我拿了1万块钱回公司，这1万块钱短暂给了我巨大的信心支撑。但是第2天我去了邓开金的厂，去找了老谢，又跑了我之前签过网站单的几个老客户那边，结果无一例外我都没有成功，我又空军1天。晚上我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公司，已经过9点了，公司几乎没有人了。我到租房楼下的烧烤摊点了1碗炒河粉，点了1瓶啤酒，我边吃东西边翻看业绩快报。明天就是最后一天了，我和孙红英比还差3万多的业绩，和温小兵比还差2万多的业绩，这绝对是绝望的数字。因为按照常规来说，一个网站单也就1万多，我签黄金锁业的网站2万8，这已经是最大的网站单了，域名单一般也在2万以内。我要赢孙红英必须需要签2个网站单，2个单要1天之内搞定，而且孙红英明天还不能出业绩，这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我倘若败给了孙红英，我必须愿赌服输，我要兑现赌约，我要放下我所有的尊严，我要给宋果道歉。操他妈！我把一双一次性的筷子狠狠地折断，那一刻我再也忍不住了，眼泪哗啦啦的流，我的情绪崩溃了。我是如此的不甘心，如此的痛苦，却又无可奈何。我想博越公司的这份工作我干不了了，我惹不起躲得起，我忽然萌生了退意，我宁愿走人也接受不了这样的屈辱。陈斌，我忽然听到有人叫我的名字，我愣了一下，抬头赫然看到了宋果。我忙扭头揉眼睛，我用最快的速度把我的崩溃和狼狈收拾起来。宋果走到了我的桌子边上道，我能坐一下吗？我没有说话，他便当我默认了。他坐在了我们的对面，悠悠的道，红英姐的事情我真的对不起，我没有想到事情会弄成这个样子，我和你之间的事情你从来就没有错，错的是我。我还是不说话，我们就那样对坐着。我们相恋了3年，曾经是如此的亲密无间，但是现在我们相对坐在一张矮桌子上，竟然没有话说了。过了一会儿，宋果又说我和孙红英的赌局输了，也不用跟他道歉。我道，那你什么意思？想怎么样？宋果低头不说话了，似乎很伤心委屈，双眼泛红，泪水盈盈。我说，你跟姓朱的分手了吗？宋果道，陈斌，我和姓朱的根本就不是男女朋友，我从来就没有喜欢过他，从来没有爱过他。我不想再说话了，因为我担心自己忽然心软，我不愿意回到过去，我只想专注着现在，憧憬未来。陈斌哥，如果你输给了红英姐，就原谅我好不好？宋果道。我内心颤抖了一下，我的思维瞬间陷入到了怪异的迷惘之中。我想我该怎么办呢？难道我真的是心眼太小了吗？那一瞬间，我竟然不知道答案了。宋果开始说话，他说了很多我们当年一起共同经历的事情，尤其是说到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情形。那个时候他刚刚从中专毕业，被学校推荐进我们厂打工，他是那样的害羞。我作为他们上工培训的老师，带他走所有 meet 和 Q 的流程，整个过程他的脸都通红，我因此对他便有了好感。我低着头，拿着手机，翻看里面的通讯录，又看里面的讯息，我想转移自己的注意力。我的短信中最多的都是和业绩相关的。周光华发疯似的给所有的销售员发短信，我现在不仅知道深圳公司各部门以及主要业务员的业绩情况，广州公司各部门的业绩我也都有实时的通报。我看着这些信息，脑子里是一片空白的，我的内心是彷徨而痛苦的。突然一条新信息，陈斌，你还好吗？我真的担心你。苏雪娇发过来的。看到这一条信息，我从心底涌现出一股暖意。我想在深圳这个冰冷的城市，至少有一个人在关心我。我瞟了一眼面前的宋果，我觉得他像是在找我谈判的。我输了赌约就要原谅他，为什么呢？难道人与人之间的感情和关系可以就这样冰冷的选择和定义吗？为什么不回信息？你在哪里？我想陪你说说话，好不好？我给苏雪娇发了5个字，楼下烧烤摊。我不认为苏雪娇能很快过来，因为我在福田区，她在宝安区，我们的距离很远。然而让我吃惊的是，仅仅只有5分钟，苏雪娇就站在了我的面前。她离我差不多3-4米远的时候便站定的身形，喊我陈斌。我吃惊的看着她，我一下明白了，她应该早就过来找我了，但是看到我和宋果坐在一起，没有赶过来跟我打招呼。雪娇，苏雪娇笑了，她悄然的立在夜色中，我第一次觉得她笑起来竟然那么漂亮，让我觉得特别的温暖。我看了一眼宋果，我招呼夜市摊的老板买单，我想我做不到给宋果道歉，也做不到重新再接纳宋果，
和孙红英的赌局，我无法做到愿赌服输，所以我只能选择离开。我不只是离开叶世潭，而是明天过后我会离开博越科技。我决心走了。我曾经拒绝了苏雪娇提出的我们一起干皮鞋厂的提议，但是我现在忽然觉得干皮鞋厂好像也不错，至少我能够真真切切、扎扎实实的感受到一个人对我的温暖和温度。我问自己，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我们追名逐利，究竟追求的是什么呢？我和苏雪娇走了，我们一上车，她就扑到了我的怀里，我们什么话都没有讲，她梨花带雨，泪流满面，我也哭了。